好，呢一支咧都之前拍過噶啦，今次咧就加多咗啲 VTEC 嘅鍵去裏邊。呢一支係台灣版93R，加咗 Robin Tactical 嘅鋼 slide 鋼管，咁啲反光質感咧非常之正嘅。咁我哋咧就幫個盒 glue 埋個手柄，試下咁啊，發覺都幾靚個柄咁 glue 法。咁而家咧試一試 full auto 啦，我拍咗中間啦。剛才入了大半橛甲的，由於鋼塞呢是比較難清甲，所以我們呢都不入滿它的，有興趣呢就盡快來了，因為這些鋼塞是限量的，多謝了。